好，我们看一下我们今天的这个简报哈。那这个呢 ，Play 是我们还蛮常使用的一个简报方式哈。那首先我们今天的话，其实大概录影的方式大概会介绍这几种，中间这个可能我就不会介绍，就是我现在录影的方法，因为这个可能大家比较，就是到后面你觉得有需要像这种即时的录制的时候，你才会比较有需求啊，因为这个使用难度有一点点。一点点，所以一般我都会介绍这个 ATprinter， 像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免费的那个编辑软体。各位 Office 里面哪一套软体你最熟？除了 Word 以外，我先把你最会的先排除。请问还有哪一套你最熟？对，因为这一套软体就跟 PowerPoint 使用方法90%一样，所以用 PowerPoint 来做剪接可以接受吗？可以吧？哈。因为最近他的把我们讲的正体中文或繁体中文的语系又拿回来了，以前有一段时间有，但是后来不见，只剩简体的，然后现在呢，它已经有了，所以等一下你待会我们让各位下载一下，你装起来你就有正体中文，那使用上也很简单。好，那第二个，如果你觉得哦，我什么软体都不太想装，那么用右手边这个有没有线上的录音也可以，它只有一点点东西装一下而已。那也可以达到很不错的录影效果，而且它可以做成 GIF 的动画。哎，各位有没有注意到，现在 Facebook 也支援 GIF 了，LINE 也支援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有些人哎，有我的东西，不见得一定要用什么，一定要用影片啊，因为影片要点一下才播嘛。但是 GIF 是不是一进去就可以看到了？这也是一个，就是比较短的，好，比较短的你可以用这样。那再来就是我们刚给各位看到的这个，对不对？OBS。哎，现在已经有一些学校用这种 OBS Studio，就是我们讲的虚拟摄影棚，来做什么？比如说毕业典礼的直播，或者是学校活动的直播。为什么？平常如果你用 YouTube 或手机、Facebook 这样直接直播，你有没有觉得赤裸裸？什么叫赤裸？完全不做任何修饰嘛，对不对？而且是不是很容易晃动？所以说效果会比较差。那用 OBS 的话，就等于说我们可以稍微做后置，可以做后置，它也支援直播，但是也可以做录影的动作，单纯录影也可以。好，所以这个是我们今天会主要会介绍的这几个部分，好，几个部分哈。那我们往下再看一下，你看我们刚刚看跟各位介绍了传统的方法，是不是就像这样？你在这个地方，像这个录影。要么老师清楚，要么这边就不清楚，对不对？会有这种情景，除非说操作的他随时去怎么样，轮到我们那个摄影机，但是有些时候做太多又容易头晕，因为镜头常都是晃来晃去不舒服嘛。好，那另外呢，有些学校可能会有就是专门演讲用的这种教室，它除了会录老师的画面，有没有也会录荧幕的画面？而且它会自动分段哦，右手边这里有没有自动分段？可是问题是这种自动分段是10分钟一段，或者20分钟，还是15分钟一段？请问这样跟录成一段有没有不一样？没有，还是边看边找，对吧？只差那时候有分段而已，就是这样子。因为它的分段段落跟老师讲的主题事实上是没有 match 在一起的，这是最麻烦的。所以为什么我平常就会把它分开？我平常上完课之后，其实我回去。通常要做的功课不是剪接，而是把那个标题我再命名好。因为有时候也许我讲多一点，有时候也许讲的比较少，或者标题命名的不是那么好，我就稍微再修正一下。我回去做，唯一做的就是这个，嘿，就是像这样。因为说真的啊，剪接真的要花很多时间。如果你要做很精致的话，确实要花很多时间。那我们就是录的时候尽量把它录好，是回去要做的就少了。好，这个是在这边跟老师分享一下的。那我们首先看一下。另外呢，这个几个我就先不看，没关系哈。来，我们比较常见的这种教学的方法，录影的方法大概有以下几个方式。第一个就是所谓全动式的，怎么叫全动式的？就是全都录，管他的，管你在做什么，荧幕上的画面我全部都把它录下来，对不对？这种方式档案一般来讲会比较大一点，会比较大一点。那像学校里面应该都会有买一个软体叫 PowerCam，现在改名叫 EverCam。对，这是台湾市占率最高的，因为是台湾的厂商哈，但是也真的蛮不错。那么他们家的大部分是跟简报结合在一起，
好，所以老师有用过，应该知道那个大概使用的感觉。它也可以做全动式的录影，也可以做全动式的录影。不过它比较不建议你录太大，因为你录太大的话，它的那个整个效能会变差，而且它剪辑的部分会比，就还要做输出会比较慢一点。那再来有一种叫影像式的，什么叫影像式的？因为比如说像我们在老师如果平常上课是以简报为主的，我们是会停留在那画面会比较久一点。都不会动嘛，所以他就用拍照的。你在讲这里的时候，我拍一张，但是我帮你录声音。录声音跟录影片哪一个档案比较小？但是录声音呢，对吧？所以我们等一下那个第一套的那个 Active Planner， 它就有这样的功能，你可以自己选择。其实这套使用的方法跟 Adobe 有一个叫 Captive 那一套软体很像。好，那一套软体很像，我们学校应该是没有买吧？我有吗 ？Captive Adobe 的 Captive， 因为那一套早期刚出来的时候还蛮多学校买，可是后来因为授权费太高，直接被拒绝这样哦，因为那个学校授权太贵了。那另外一种就是混合起来的，有时候拍有时候录，就看你的需求，可以是手动也可以是自动。好，这大概是像这样的。那我们了解这样概念之后啊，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到底用什么方式来录会比较好一点？这个免费软体。有免费的，这个我就略过了。好，好，那如果老师有需要做手机的啊，或者那个那个手机的还是平板的，也有很多免费的工具可以用。好，这个我们今天基本上就比较不会特别介绍。那再来，我们先介绍一下，要录影总是要工具吧？老师觉得用什么工具好一点？DV 我必须承认就是真的画质会比较好，尤其它有录音轮道，对不对？至少十倍吧，至少十倍，其实效果确实比较好。可是缺点就是档案比较大。你看我们平常不要说录一个小时，我们录大概十几分钟，大概一两 G 应该跑不掉。那么大的档案，第一个你要储存不方便，第二个要分享方不方便？不方便。好，即使你可以上传，也不要上传久一点，很久。所以要处理的时间比较长，所以大部分我会像这样用我的这个网络摄影机，好，网络摄影机哈。那所以您如果要买的话，建议就是，像我这个是有广角的，等一下我会给各位看一下那个画面哈，就是会比较大，跟我们一般没有广角的，大家应该都有自拍的经验吧？请问你喜不喜欢自拍？你们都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，现在学生特别喜欢拍照，像我们学校有那个就是大陆整班异地训练过来这样，我们交换生是整班的，好，他们也特别喜欢自拍耶，明明同学在现场就不会有人说，请你帮我拍一下，基本都自拍，但是自拍有一个很大问题就是头很大，因为怎样，没有广角对不对？所以这样子不够远嘛，所以头就会特别大，因为你是这样拍啊，或这样拍，永远都是头最近啊，那所以有些人会买那个广角镜嘛，对不对？广角镜，手机的广角镜哈。反正我们逢甲这附近也逛过了，超便宜的。你有广角镜，那个就会稍微缩小一点。不过广角镜太广角会很明显变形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是您都可以参考一下的哈。我们用这个网络摄影机效果就不错了，好，效果不错。再来就是说，最好是有三脚架。那像我平常是用你现在现场看到这一支。我还有，我都到处看人家没有用的就把它收来，磁管比较好用，我会比三脚架好用，为什么？我要调整角度比较方便，而且到处可以夹，到处可以夹，我要调一下角度就可以弯一下，比较方便一点。好，所以像这样，我有时候因为脚架有时候高度不见得刚刚好嘛，或者那个位置不见得刚好的时候，用脚架我是觉得比较方便。不过你要买这种。旅馆，你不要买那个像我们脚踏车锁的那种塑胶管，因为现在塑胶管我们逢甲这边卖好像30还是50而已，但是我必须跟你讲，耐用度真的会有差，好，就是这个耐用度，它连这个都是塑胶的，全部几乎都是塑胶的，所以效果真的比较可能真的没办法用那么久了，好，所以这个是您可以参考一下的。那再来我们往后看一下，一般。网络摄影机会不会很贵？我跟你讲，我已经买最顶级的3000多块。你要再上去的，
几乎是没有的，所以其实真的不贵，我们一般大概1000块有找，好，1000块上下有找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有加广角镜的，有没有？因为我有一篇文章，我有写一篇文章，叫让网络摄影机也能拥有好视野。比如说您的 notebook， 对不对 ？notebook， 如果您常常有时候需要做视讯会议的时候，你不觉得头也很大吗？对啊，你把它套进去就好，手机那个夹进去就好了。这样子，你看，本来是这样，有没有变这样？对不对？但是旁边会有点变形，好，旁边有点变，就看你买的那个变那个广角的程度，好，所以这个是您可以参考，那个也不贵了哈，所以这个是在配备上您可以稍微注意一下。那我比较不建议，如果你要录影的话，直接只用麦克风，你知道为什么？早期我也是用这样子，就只用麦克风，因为每一台电脑，不管是 notebook 还是 PC 还是 Mac 都一样，每一台电脑的那个音效卡设定音量都不一样，你每一个都要去设定，你如果没有设定，不是录太小声就是没有声音，就很容易出现这些问题，好，你就变成每次到不同电脑你要特别检查，除非你都每次都用同一台，像我每次都用不同台对不对？有些教室我就进去我就要用啊，那这个时候这样就会比较不安，所以我会比较不建议您用这个方式。好，那了解这些之后，这个手机 APP 我就不介绍了。好，了解这些之后呢，我们真的就来试看看，好吧？好，这一段我就先。